爸，他们怎么又把这个坏蛋叔叔送来了？他病了，需要爸爸帮忙治病。上天有好生之德，再加上丰厚的诊金，就勉强帮一帮他们。真的要治好他吗？不仅要治好，还要帮他重塑根基。费钱吗？他只是被秘法封了神魂，谢家那点传承无法解开，对我来说则是举手之劳。至于帮他重塑根基，只需我的一滴血。就这么简单？那你让他们准备的东西是？之前所得的符篆、法印，还有现代兵器，结合灭魂效果的子弹，都是数量有限的耗材，无法重复使用。需要炼制几件趁手的法器来做现阶段的杀手锏，以应对接下来可能出现的更强的敌人。你是说，我让谢家准备的这些东西都是万金难求的资源，掏空了他们100年积累下来的压箱底的宝贝。治好这小子后，他们大概会全力进攻。所以趁着这段安全时间，我们要做好万全的准备。哎，儿子怎么样了？管家，去把老夫人请回来。混蛋，都是天才地宝、万金难求的东西。那个狡猾的小子是要把谢家整个掏空吗？无妨，都给他。眼下治好儿子至关重要。若是折了他，我们20多年耗费在他身上的资财心血，为了我们修真界即将发生的大事所做的布局，就全部毁于一旦了。你要的东西都在这里了。药材够了。这地火玉髓虽然没有达到极品，但是也够用了。还有这雷劈木，虽然品质略差，但看着确实经过百雷劈就。你是怎么办到的？现代科技虽然还没法控制天雷，但是已经可以在国内最高级的实验室里人工生成雷电，耗费了一座城市1年的用电量所制成，已是不易。能不能用？这个勉强能行。那就好，还请道友立刻施救吧。这是何意？你先回吧，此乃本门秘法，不容外人围观。过几日就把你儿子安然地送回府上。希望你能说到做到。真没想到，曾经只能茹毛饮血的凡人，经过数千年的发展，居然能够靠着智慧，利用外物激进悟道。我隐约怀疑，仙界兴起的问题，可能和人间的科技进步有关联。你是说牛顿力学定律和爱因斯坦的相对论已经和修仙差不多了？虚火潜雷都是道。现在人类制造了能够飞行的法器，能够俯瞰大地的卫星，还有威力毁天灭地的大杀器，的确不可小觑。稍后你帮我准备一套物理、数学、化学全学科的教材，我想钻研下。好，那么我们开始吧，先炼制一些随后用得着的丹药，然后着手开始炼制法器。还是用这里炼丹吗？这些是龙象增力丹、金刚丹、扩金散、鸡神丸，还有这个名为定颜丹，服后可保容颜永驻。真的吗？还有这么神奇的东西？正是如此，此物曾经受到众多女仙追捧，我便顺道炼制了些。那接下来就是重头戏了，开始炼制法器吧。好呀。法器分为辅助型、攻击型和神魂型3种，实战中各有其用途。现在条件有限，我们先炼制2件最实用的。好，这个还是放在这里吗？炼制法器与炼丹不同，需要下重力，胎宫娇嫩，受不了高热高寒，需要6腑太仓之所方能承受。这里不是胃吗？此处为水谷之海，气血生化之源，可纳水火。好比骨质断剑，以火断之，以水淬之，百炼之后方能成就灵气。结丹以上的修士更能在此处将本命法器炼化入体，后存于丹田之中温养。按照我传于你的法门，你我各运玄功，一阴一阳，让此玉髓在你我太仓之中反复断淬100次，此法器可成。我以阳火断。
冰淬，万炼成器，法宝可成。老爷，有新消息了！怎么样了？我们已在目标方圆10里布下天罗地网，他们插翅难飞。目前对方似有异动，但具体治疗手段无法窥见，一有明确结果，我们即刻回报。只能先这样了，绝不能有一丝让他们逃跑的可能。不争气的东西！老娘刚去趟泰国找白龙王弄点好东西来给我的宝贝孙子做进阶筑基的礼物，就收到了我这好孙儿重伤的消息。宝庆啊，你是怎么执掌谢家的？你让我将来如何面对你那在地府里鏖战的爹和列祖列宗？婆婆，娘，你听我解释。解释是弱者的行为，我们鬼王宗能够传承至今，遇到问题何时需要解释了？废物玩意儿！也许当日我就不该坚持立长不立贤的老规矩，也许你弟宝福比你更能扛起这个担子。婆婆，你别气坏了身子，这次的对手很有可能是上古隐修的传人，每次都用失传的法术占了先机，才让我们都着了道。闭嘴！丢人的东西，嫁妆都丢了，还被夺了根基。现在的修真界真是变了，一代不如一代，整日里就想着搓麻将买名牌，到现在还是没胆的废物。走，看看去。娘，您肯出手了？一把老骨头了，等我作化了，鬼王宗的未来还得靠我这个宝贝孙子挑大梁。敢动我鬼王宗的未来，就把他们的魂魄送入地府，让你们九泉之下的祖宗们给他们应得的惩罚吧。踏步灵虚，娘，你也是金丹初期巅峰了。论境界，那小子只是筑基中期，在金丹面前就是个小娃娃，想要掏空我谢家，你凭什么？现世夫妻结缘的信物是戒指，你与我化身结缘，便是与我结缘。结婚至今，却从未给过你婚戒。这枚百雷金木所炼制的法戒，便是我想到的最合适的法器。你的呢？戒指当然要做一对了。这2件法器的用法都记得了吧？他们来了，不出所料，还有一个金丹修士。不必担心，去会会他们吧。这位老夫人是谁？这是我的母亲，曾经为贺东南的地藏庵关将手非物质文化唯一传承人，民族文化大使。我那孙儿遭遇不测，得蒙小兄弟你救治，不知进展如何？过程虽然艰辛，但是好在不辱使命，得谢先生搜罗的天才地宝，方能救下谢少。那么我们就把他接走了。请。奶奶，坏叔叔，我爸爸治好了你，以后可不许再做坏事喽，不然就要打屁屁喽。是，我一定给郭子欣重新做人。奶奶，你要替松儿出头啊，做掉他们。不争气的东西，把奶奶平时的教诲都忘得干干净净，回去抄经去。我孙儿技艺无恙，我等先行告辞，改日再登门感谢，后会有期。他们为什么不动手？如果说的谢宝庆是只老狐狸，他老娘就是只千年老狐妖。刚才我们方圆1里内都已经被他的神识探查过一遍了。他既不会像那个败家子冲动自大，也不会像他妈那样过于自负傲慢，而是个比谢宝庆更加小心谨慎的猎人。他会先做好万全的准备，再对我们施以必杀一击。奶奶，您为什么不直接出手干掉他们？
你可是金丹修士啊！我当然可以立刻出手，但是你觉得他既然能治好了你，会不会在你身上再次动手脚？他们难道真的动了手脚？奶，我害怕。这等敌人竟然有不少失传的手段，必须谨慎提防，先确保你的安全，免得又被他们借机要挟。如果我鬼王宗没了钱又没了人，那可就要灭宗灭族了。到那时，就算灭了敌人，又有什么用？哼！胆敢做鬼王宗的敌人，不管他有什么价值，既然我们得不到，那就彻底毁掉，免得被别人得到。你是说，你奶奶在教你斩草要除根，送佛送到西？呸！你有什么资格教育他？你也是个不争气的东西。原本也算谨慎，但最后还是起了贪念，才让我谢家100年祭奠都被夺了。儿子知错了。你们这些败家的东西和我那废物老头子一个样，既要又要的丢了老命，居然被这些无名之辈弄得如此狼狈，鬼王宗的脸面都被你们丢尽了。唉，害得我这老婆子一把年纪了，还要为家族几代人劳心劳神的。嘿嘿，奶奶，您可是咱家的顶梁柱，宗儿一定改过自新，杀伐果断。以后对那些敢反抗我们的底层垃圾们，绝不留情，一定赶尽杀绝，再让他们魂飞魄散。奶奶，这是什么东西？怎么我都不知道？这是地藏庵秘传下来的绝灵阵，可以隔绝法力低于施法者的一切法术。这样，奶奶便能放开手脚，除掉这次的敌人了。来了，准备好了吗？我鬼王宗能够在这修真界里占个坑，靠的就是昌兵体系，以多欺少。对待神秘的对手，先用昌兵洗地，就能发挥我们最大的优势。就算杀不死对手，也要尽量消耗他们，再让他们暴露所有底牌，最后施以必杀一击。都消灭了吗？打起12分的精神，这是在探我们的底，对手的进攻可不会这么简单。来了！真没想到，这等邪法居然能传承至今。这么多筑基期炼师，老娘，你从哪里弄来的？都是你的老熟人，天台宗的灵觉上人，还有东瀛阴阳师的渡边一郎，泰国古泰法师，还有花教的张根错节。不是上一辈的高手，就是和我同辈的，无声无息地消失了好久，原来被老娘您拿来炼尸了。哼哼，此刻他们的符箓和从你们那里弄来的法器都消耗得差不多了，他们2个，也就是耗尽法力的筑基中期，外加一个炼气巅峰的小丫头，还有一只小小的凡胎炼师，再加上你那媳妇的黑姜王，不用我们出手，就可以干掉他们。娘，他们还设了阵法，据我那侄儿所述，还有很多功能未知。法阵所依仗的便是摄阵之地的灵气，如果灵气充沛，则威力无穷无尽，
故而各大宗门世家都会寻求灵气充沛之地开坛起阵，难以攻破。而此地灵气稀薄，区区驱风扬尘、扰乱神魂的小阵不足为惧。即便他们还有其他后手，在这批筑基炼师面前也会尽数暴露。即使这批炼师战败，你道为娘只有这点后手吗？不愧是娘啊，永远多留几手。这些筑基炼师还能保留生前的独门法术，都不是一语对付之辈。老公，我快顶不住了。用法器。天雷法器，全力输出。精灵。啊，这是什么法器？居然能施展如此厉害的雷法！看到了没？我们没有一点损伤，就把他们的底牌逼出来。若是你我大意进攻，恐怕也会遭遇麻烦。你就是太过抠搜，总想着用最小的成本来解决。天底下哪有那么好的事情？娘教训的事，儿记住了。就让为娘的加把力收尾吧。金丹法门，隔空传法。天辰，好强的气场！老公小心！八门阵起，散气。啊！他们还有后手？怎么会这样？他们不是已经没有余力了吗？他们的法阵既能散去炼尸之气，又能吸收化作己用。此消彼长，撑不了多久了。难道又要被他们坑了吗？可恶！我谢家何时如此被动？我拖住他们，动用最后的杀气，让他们灰飞烟灭。这样会惊动官方的。惊动又怎么样？事后塞钱管饱，快发信号。好，原定坐标，立刻发射。臭小子，这下渣都不剩了吧？喂，老谢啊，动静闹得有点大，你们在干什么？啊，王局长啊，没什么大事，有块城郊废弃的地方，我们谢家有用，稍微清空一下。最近空点没？我新建了一点长白山宝参，改天找你泡茶侃大山啊。好啊，好久没和老哥唠唠了。这些天你们动静有些大，要注意一下，不然我可压不下去啊。放心吧，王局。走，看看去吧。此处远离你所设法阵，你以为你能赢？偷袭不成，就是你们的末日，受死吧！启动法器，全力输出！怎么会这样？你们干了什么？这东西好神奇啊！法力源源不断的涌出来，用都用不完。多亏了你这好儿子，给了我一块上好的地火玉髓，让我炼制了2枚玉灵宝玉，内藏之法能相当于2个金丹巅峰修士。什么？两个金丹？当今世上最好的纳气法宝，所藏之法力，也仅能供结丹修士1/10，5倍。
道是上古灵宝？根基互斗最是简单，谁的法能强，谁就能赢。还是多亏了你们给我们制造了可以根基互斗的条件。怎么可能？那可是加了高爆弹的飞弹呐！你们怎么可能活下来？你确实机关算尽，是个谨慎又难缠的对手。你们这导弹的威力已经相当于10个结丹修士的全力一击，若是正面硬扛，我们必定灰飞烟灭。那是为什么？你的失败，仅仅只是你的底牌不够我多。八门阵生门，乾坤小挪移开。你以为我为什么会用你们的钱买下这个灵气并不充沛的地方？哼，正是因为这里地下100米处有许多天然溶洞，适合藏身呢。你想干什么？你知道你干了什么吗？同道相杀是大忌啊！这种行为会让玄城管理局出手的，到时就不是面对我们一个家族的力量。可能会有点疼，你忍忍啊。等下！老公，这家伙的宝业比之前的人多了好多啊，感觉还很浓稠。他是筑基巅峰，本该冲击结丹，但是我观他道基不足，若是强行结丹，必然爆体而亡。那他们怎么处理？你想干什么？杀人是犯法的，若是被警方盯杀，你们再强，面对千军万马也是死路一条。你谢家这些日子劳苦功高，耗尽所有积淀，助我等凡人之躯直入筑基，马上就能结丹，我又怎会恩将仇报？快些回去养好伤，改日我会登门拜谢。爸爸妈妈，醒了吗？要吃饭喽。你们把坏人打跑了吗？嗯。爸爸真棒。给你一个奖励，喜不喜欢？世上没有比这更好的奖励了。哦，太棒了。好吃。寻道万年，经历多少尔虞我诈、生死搏杀，到现在才发现自己从没活过。好吃。接下来要准备结丹了吗？谢宝庆的筑基宝业，我准备将它改造成筑基炼尸。就是那个谢家老太太用来对付我们的那种。那个谢家大少爷使用的活人炼尸法，能够释放凡人肉体的最大潜能，属于最低端的炼尸之法。而谢家老太太掌握的筑基期修士炼尸法门并不完整，虽然能保留亡者生前的法术与威力，但尸身易腐，保质期短，且无法持续强化，终究只是半吊子的筑基炼尸术。而我所用炼尸之法，是能让此炼尸持续进化，最终可成幽冥尸皇的至高法门。你们神仙怎么还会这些吓人的法术？法术本无正邪，仙佛亦非圣人。哼，只是凡人将自己美好的憧憬投射到了仙佛之上罢了。上古修真者皆明阴阳之法，一旦杀灭对手，便会将其做成炼尸。最厉害者可一人成军，威力无穷。涿鹿之战中，蚩尤大战便是将其兄弟子女炼成了72尸皇，杀得炎黄二帝大败。直至皇帝为了对抗炼尸集团，将其女儿炼成4大将王之一的赤帝汉魃，才能与之抗衡。
装修之法熬炼，方能成为无垢金丹。好，那就来吧。这次用什么法门？我希望把最好的给到你们，所以祭炼无垢金丹会很痛苦。你有你在，我什么都不怕。来吧。这也是流程吗？抱歉，是我突然情不自禁，你会怪我吗？这种感觉前所未有，居然能乱我定力，但是却又无比享受。就算是仙界的琼浆玉液，金丹蟠桃的滋味也远不能及。这里面是否隐藏着迈向更高境界的突破口？我们开始吧。挺住！现在我要利用纯阳宝液才能施展的独有法术，炼化你丹田中的金丹。你催动我教你的玄冰法，将我们一起冰封起来。玄冰法，纯阳之境，出魅真火，真火焚垢。感觉怎么样？我感觉自己的体重好像消失了一样，好神奇啊！进入金丹之境，你的法力遍及全身，与这天地元磁互斥，就会感觉身子轻飘飘的。若是催动法力在体内运转，便能肉身腾空。试试吧。好神奇啊！我会飞了！哇，妈妈会飞了！妈妈是天使，花花也想飞。泪光撕裂了黑夜，秋日岁月化成烟，一句残曲成深念，睁开眼是深渊，也是心片。你鸣长生血泪为抚平着满目疮痍的曾经，牵起你的手，护住那颗心，哪怕前路是刀山火海，也要